现在演练一拳击击桩范围混元桩锻炼。下边对混元桩训练的内容进行讲解。两脚分开60度角，迈出一步，宽出一个脚面，后胯里侧过来一点。这个步法是斜面的正面，为丁八步，半丁半八叫丁八步。这时脚趾扒地，膝盖前指髋后靠，脚跟微虚。这时把手拿起来，手的高度，前手略高于肩，后手与肩相平，两手相距2-3拳，手心在离身体1尺开外。锻炼时注意松肩垂肘，保持斜面。在练习时注意头蓄临，脚下踩，形成矛盾相争。头与后腿之间有上下相连，膝盖前指上提，胯略微后靠下坐，保持矛盾相争，但不要用力。我们在练习时，设想手中环抱一棵很粗很大的树，如云端宝树一般，设想自身如巨人一样，不仅手臂将树抱住，肘是否几何分不开，周身、胸部、腹部、腿部跟树融成一个整体。这时候运用意念，有意将树连根拔动。这时设想手有弹簧，相互联系，腕部有弹簧，脖子相连。同时设想树与人形成一致，身体后靠，微微往后一靠，仿佛把树搬动，搬不动，推不动。意念一想，微微拉动，仿佛这树随着意念一唱，刚一颤，然后推出去。做时候要求用意不用力，保持放松，形成了意念统帅周身，意念一想，形成周身与之呼应。再进一步练习的时候，注意设想身体后靠的时候，手指有弹簧相连，微外分把棵树扒不开，挤不动；身体后靠的时候，微微上提不动，摁不下去。同时我们身体后靠的时候，腿有外分不开，往前去挤不动。同时我们在练习中微微上提，脚从地面拔起，拔不起来，踩不下去。所以在练习中要求外形不动，身体内在运动。在进一步训练的时候，就应该在摸力的方面，第2步的这个阶段，应该在意念诱导下，身体后靠，微微外分，往前往里，微微往下，往上往下，提按不动，这第1步。第2步就要求是我们打乱程序，身体的一个后靠，同时突然有物体碰到自己的身上，随时往上，刚往上随时往外，刚往外随时往下，刚往下随时往后，往后随时往前，往前随时往外，没有规律，随机随事的之意。第3一阶段就要求外形不动，身体内在运动，仿佛没有意念，似乎有那么一点点，但周身好像似动非动感觉，有意和无意间模模糊糊的。这时候设想，意念一想，如果有东西碰到自己身上，这随时有反应，刚一想随时就到，碰到突然到手，要碰到手。如果有人碰到胸部能呼应，碰到腰有呼应，碰到腿有呼应，碰到头有驱力。所以外形不动，
身体内在运动。第一阶段就要求我们训练的时候呢，按照意念的要求，意道力道，回拉外分微上体。第二一阶段就该设想，打乱程序，它不可在实战当中不可能，按自己的想象，突然碰到手，我手发力，碰我肩，肩发力，碰我胸，胸反应，碰我胯，胯变化，碰我头，头有，站到哪儿有，而没有规律，打乱顺序。第三点，什么都没有了，模模糊糊，但一碰哪儿都有，一闪哪儿都到。但是呢，不碰什么都没有，一碰哪儿都能体现，模模糊糊，似有非有义力不分，义道义。勾挂桩法练习。现在练习的是了南飞的桩法，它是系混元桩，摸索全数力量以致达到义力不分，义道力道，是通过了南飞，要专门加以训练，达到全身之动形成统一。下边开始进行演练。了南飞桩法的讲解，步法站在丁八步上这时把手拿起来呈勾挂状的手型，然后虚握拳，松肩垂肘，保持斜面，头虚里，胯后靠，膝盖前直，爪外撑。同时这个手虚握，要求是假借手中各握一只小鸟，不要用力轻微有紧松松紧的转换感，这是对手型的要求好，下边进行讲解。两手之间设想各握一只小鸟，小鸟要飞，刚一飞，我微微的握紧，一握紧，我又要放松，过紧容易死，松了它容易飞掉。这时候呢，刚一紧我就松，刚一松，这个鸟想蹬，
一蹬腿想飞，刚一飞我微微下沉，刚一沉它就要飞，我微微往前，它往前我往后，它往外我往里，它往里我往外，它往上我往下，它往左我往右。在进一步练习过程当中，就要求是两手各握一只小鸟，一手要飞，一手要往下。在转换过程当中，飞，它要飞，微微握紧；它刚要起，我下沉；它往里，我往外；它往外，我往里。这时候我们在练习，进一步在练习过程当中，外心不动，设想不仅这鸟在手中，而且周身各处，凡是有曲折关节之处，都设想如能与鸟相呼应松紧转换好像什么都没有。练习过程当中，一言一想，身体各部松紧紧松，高度转换，力量骨断，力量骨大外心不动，身体内在速度。做的时候注意身体放松，不要用力松紧紧松进行转换。如果累了，我们再把重心调整调整。换另外一只脚，我们在做当中设想也通过鸟南飞的训练，可以设想到身体各部处在随机随时与鸟相呼应。想飞，我同时握紧，刚一紧我就松；它一飞，我就往下它往下，我微往上；它往外，我往里，我往里，我往外。但是由外形运动到不动，不动之中，身体速动，身体各部出了一种有与无之间，有，好像有点意思；说没有又有，有又没有。心神高度集中，眼神加以控制，身体各部肌肉高度鼓荡，力道力道。